欢迎收看 FZ 234，我们今天要当破产姐妹。本集由哈利男孩赞助播出。就是其实我们不是一开始就是一个社会人士，对，真是一个废话。好，我们大家都穷过吧，一定有穷过的、啊。我们现在也是没有富有到哪里去啊，还是很穷哎。你看我们穿成这样一个吊嘎，一个就是 Uniqlo 的老菜。金钱这件事情困扰着人生的很多的面向，你有多穷过？大一的时候，那时候很喜欢跟找帅哥来我家喝喝茶什么什么之类的。那一天是11号，什么意思？代表说11号是领薪水的时候，他有家喝喝茶，然后说买很多酒啊，喝喝喝。他回他晚上要离开的时候，我钱包的钱全部都不见。天哪！你说你刚领完薪水，然后钱被偷走。你知道我钱剩我剩多少钱吗？我剩88块。我11号我剩88块，你能想象吗？然后中午我要骑车去接工作的时候，骑、然后刚好我想那天是很衰，刚好又没有油，我剩88块，你知道我加多少钱吗？你加多少钱？38块。又想说有50块比较保险，然后就加38块这样子。后来刚好那天有 case 钱下来，所以你知道很刚好的。不然我真的是那天真的很坎坷的，当天我到晚上10点才领到钱才吃饭，不然大家都不知道我没有钱，然后还跟大家大热舞，然后只能喝水。然后他说走要去吃晚饭，你就没关系，我不饿，减肥。就是我之前到那个杭州的时候工作，然后我就只有带1000块人民币去，然后我不知道，就是我还要自己买一些枕头啊、棉被啊、热水器啊，就是很多那种生活必需品，1000块人民币根本不够我用，然后就整个剩下来我只剩下50块人民币了。我想说怎么办？而且重点是我才刚到的第3天吧。就那时候有任何的饭局，老板说想认识我们，我都过去。然后而且我最卑微的就是我就开启了我的交友软体，跟人家开始讨吃饭。哎，要吃饭吗？要看电影吗？我说我好饿。你跟别人说我好饿，简介我好饿。然后人家说你是多饥渴，不是，我说我是真的生理上的很饿。简介人我好，我已经走投无路了，你知道吗？当你人有傲气的时候，就是你一定说哦，这不是我的菜，我才不要跟他见面呢。那时候人家说哦，那我可以请你吃饭，什么样的人我都跟他吃饭，即便一碗麻辣烫。好，走啊，约什么时候？所以别人说你找什么了，就说找食物。对，我找食物。然后很多人都以为我的性爱是什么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就是真的是真的。姐姐好饿，对，姐姐好饿，你知道吗？我没有钱吃饭，然后不过在那个身上没有什么钱的时候，我突然发现，就是人世间都是温暖。对，就是很多人愿意带你去吃好吃的。而且在那个时候我已经学会到了就是怎么扒住男人的功夫。好了，你们千万不要学哈，因为你知道每个人都有过去嘛，谁没有过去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错误的示范。好，那你如果你要省钱的话，你会从哪个方面开始省钱？可是其实说实在，我这个人是没有什么物欲的人，就是我很少就会看到说哦，好想要这双鞋子哦，或者是说好想要这个衣服，你知道我也不是什么很翻杂志的，看我现在穿着一个汗衫就知道。省钱的其他方法，例如说，因为我们吃接 case 的人，对不对？每次只要一剩下的便当，我就提2袋回去。气啦，真的，因为我本来就不是买那种有牌子的东西，对吧、啊？所以你看，我们穿得很破，就是这个原因。最近真的是要省钱。我是高中的时候省钱，那怎么省嘛、啊？就是问别人说，那别人在吃中午，我说，哎、欸。那好吃吗？你就是会被我揍了。然后每次遇到朋友都说不好吃，想怎样？拿没辙。不过现在一个妙招就是，你去问 Seven 的朋友有没有报废，简单的娱乐，不要去派对，因为派对你知道去，你去买一个酒200，对，然后喝醉还要坐计程车。哦天哪、啊！可是不管怎么样都坐计程车啊。对，派对真的太贵了，每次去派对都要花1000块。对啊，为什么？我也不知道哎、欸，所以请大家多赞助我们去一些派对好吗？让我们在那边喝醉。派对邀约，对，派对邀约，请咨询我们专业，咨询我们专业，我们愿意出席。对，讲几个笑话给你们听。前阵子有一个很红的影片，我不知道你们有看过，就是台客剧场，就有一个人100块过一天生活。我知道。那如果你只有100块的话，你会怎么过生活？我跟你讲，我曾经真的100块过生活过。嗯。100块，我先跟大家分享这个妙招。100块，早餐你去 Seven。买一个麦香奶茶，因为麦香奶茶一瓶里面有9颗糖分，所以比方说那糖分已经充实够足了。再一个茶叶蛋，蛋堡蛋白也有了。再买个面包，不知道你们知道5颗一个一长条的面包。OK， 然后中午是吃什么？50元便当，还有鸡腿。
五十这样加了多少钱？八十。OK， 晚上中间你说啊，你们要蒸奶怎么办？没有，你喝水，你减肥，不要那么，你都死胖子还不减肥。好，晚上呢，我们就去买个卤味的面，10块钱，就加三个10块的那个燕饺，好好吃哦。就100块没有交，好看很可怜，对不对？就有点想哭，有点想哭。你现在50块便当店很厉害，那你现在那你现在算一下，你一天你早上吃什么？我早餐就是要吃一个 say， 就是70块，然后我还再多点一个吐司，八十五，对啊。中午的话就是一定要吃一个套餐，也就是那种简餐，大概150或200。200还奢侈了吧？180吧，180，180，像265。嗯，然后晚餐的话，如果那天我很累，我会犒赏自己去买一些那种300块的咸酥鸡啊什么的，就是一定要这样过生活。260，那你一天花500块，差不多啊，疯哦，差不多差不多，而且每次就是在 ATM 领钱，就觉得说我干嘛一直领钱？我知道，就是我今天早上也不是才领过，对，你懂那种感觉。就你说有人去派对，你买票进去，然后认识一堆干爹，就说哦，我没有酒了，但是我钱放在置物柜里面，哦，这招好好用哦，不要，好多婊子，你们谁敢用这招，我就把你的面具摘下来，我说，那你去开置物柜，我零钱再给你，我这边20块你开，对，我这边20块你开，拿把钱拿出来。哦，好命哦！出来玩没钱，还在那边闹，我是 还不如在家看酷播好。笑话，你知道这世界上哪个女团是 gay 吗？哪个女团是 gay？ 嗯，韩团吗？对 ，Blackpink。对不起啦，我开玩笑的。是吗 ？Twice。为什么 ？I'm like TT 1069。